把60平米的卧室打造成一个森林生态系统，放入成千上万的昆虫、壁虎、树蛙等小可爱，让他们愉快的生活，无限创造小生命，并在里面跟他们同吃同住是种什么体验？如此天马行空的想法是多少人未曾实现的童年梦想。首先需要将小明的房间全部清空，拆家这种体力活必须叫上彪哥，这是个比奥德彪还要彪的男人。不到半小时，房间已经恢复了出厂设置。随后在地板上铺上一层防水膜，既可以保护地板不被湿气侵入，又能让小可爱们无处可逃。接下来将新鲜的苔藓固定到预制板上，有了工具人的帮忙，这效率就是高。他们需要把房间里的空白全部填满，就像在玩一个巨大的拼图。We've got to keep a rainforest visual on for this entire video. 地板则需要先覆盖一层湿土，让苔藓自由生长，并随时监测房间内的温度和湿度。经过1个上午的努力，这房间终于被他们布置成这绿得发慌的模样。为了更贴近自然，他还特地打造了个小土坡。现在这里还是一片死寂，一个完整的生态系统怎么少得了西瓜虫的身影？一次性安排个5000只应该不过分吧。Woodlice essentially are like garbage collectors in an ecosystem. These things will go around feeding on dead bark, dead roots, etc. And it's a pretty healthy way of maintaining the cleanliness of the ecosystem. 几千只西瓜虫一溜烟钻进苔藓，没了身影。今晚小明将不再孤单。接下来来到生态系统升级的第3阶段，他需要到森林中寻找一些腐烂的木头和植物，并将它们安置在房间的各个角落。这树根看起来有点太大，这么浅的泥土，它只能摇摇晃晃地处在里面。虽然它们现在都耷拉着脑袋，但是希望今后它们能在这茁壮成长。布置完后，房间瞬间充满了大自然的气息。时间已经不早，赶紧把床安置进来。他要在这里度过第1个夜晚。胆大的小明甚至把衣服都脱了。今晚他会不会被西瓜虫爬满全身呢？刚躺下的小明认真地感受着周围草木的清香，感觉自己就像身处在大自然中。就是这超重的湿气，不知道住久了会不会得风湿。没想到一夜好梦的他直接睡到了早上8点。这一夜并没有想象的那么糟糕，他和西瓜虫们和平相处，井水不犯河水。今天他将开始第5阶段的升级，打造一个迷你小池塘，这样就可以引进一些水生动物了。先在角落扒开一个小坑，放入刚买的洗澡盆，再将周围的泥土和苔藓回填。在加湿器的加持下，小池塘竟然有了瑶池的既视感。是时候给西瓜虫安排些邻居了。于是几百只蟋蟀和蝗虫空降到这里，它们可以分解有机物，改善土壤的结构，让土壤更肥沃，从而促进植物的生长。它们很快就适应了这里的环境，还跑到小池塘悠哉悠哉地游荡起来。觉得湿气还不够重的他继续加湿，让整个房间的湿度直逼80%。为了不让蝗虫大量繁殖泛滥成灾，又把蜥蜴和树蛙加了进来，它们可以捕食蝗虫，保持生态的平衡。这房间是越来越热闹了，空气质量也有所提升。不知道今晚他还能不能在这里平安度过。本以为小明打算在此就寝了，没想到这家伙竟然说这期视频暂时告一段落。难道是害怕今晚蝗虫蜥蜴会来钻他被窝吗？一起期待他的下期视频吧。